如果我从出道开始，就是有一个像这样的良师益友，像灯塔一样的人陪在你身边的话，那会多好啊！自己可能就不会走那么多弯路，然后不会有那么多的伤心，不会有自己一个人的时候的那种无助。对，所以我当时就是有一点，这边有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搞了大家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对，就会觉得特别特别的感动，然后就是会觉得，如果有这样的一份感情的话，一定会是就是像你们二位一样，一定会特别特别的珍惜。